到底教育部是谁开的？到底高教是谁开的？我要好好请问一下。好，那我现在有高教司副司长，已经到这个地方来了。好，我们请那个高一的学生，我这有准备一个陈情函，但是我这边也先请问一下我们的朱副司长。朱司长，我想请问一下，这边是我们现在高一的学生，还有各校的代表，一共有10几个大学的同学，有加起来一共30几个人，到这个地方来，我想在这边请问一下副司长，为什么今天高一的学生来联名去检举这董事会的违法的时候，教育部却是把这样的名单寄回去给董事会？好，这边请副司长给所有人一个答案，谢谢。在座的各位同学对于这一件事情部里面我们这边也要先跟各位同学表达歉意因为确实我们在处理上不是那么的细致造成同学有这样的疑虑，但是我跟各位同学保证，教育部我们已经跟董事会要求，针对同学们的诉求，要依照行政学校保密的原则来处理。如果有任何侵害到学生权益的事情，我们对董事会一定会追究到底。这是第一个，先跟各位同学做报告。第二个，过去我们在处理申请案，同学如果有提到，刚有提到说，为什么会把同学的名单转给董事会？那过去我们在跟董事会沟通的时候，董事会也常常提到，在校内的声音只是少数人的声音。事实上，我们看到校友会跟同学的陈情，其实这是一个对董事会蛮多的一些措施的一些不满，所以我们也希望董事会能够重视这样的声音，正视这样子的意见来沟通。所以我们才请董事会这边能够就同学们提出来的疑虑做处理。但是可能这样子的处理过程就造成同时有这样的疑虑所以我也再次跟各位报告，这一次我们除了要求董事会绝对不能有侵害同学权益的事情之外，后续我们在处理上我们一定会更审慎更努力的来跟针对同学的诉求来做一些回应，谢谢。好，谢谢副司长可是我要请问一下，大家可以接受这个答案吗？不行！大家可以接受这个答案吗？不行！大家可以接受教育部把学生的名单给董事会，只是说我要取信于董事会，他们不会对学生做出任何事情，大家相信吗？不相信！我们请问一下，今天这个高一同学，你可以现在说出你的看法。我觉得这个不能接受的。因为你要取信一个少数人的财团，你告诉我们，我们才是少数人，他们那些少数人财团完全，这是20几年来从来没有变更的，他们不是少数人，我们才是少数人。然后为了取信他们，你可以把我们的隐私泄露出去。我想这部分有脑袋的都不能认同吧？那我觉得这也不是单一问题，这不是单一问题。整个董事会的存在就已经是侵害学生权利了，不是吗？大学法对我们的保障在哪里？宪法对我们的保障在哪里？为什么可以由这样的一个少数财团继续下去呢？我想教育部的各位长官们应该比我更清楚，私立学校不是私人企业，不是私人财产那里面这个是我希望真的能够转交到吴部长手上。我们真的对吴部长是有这样的期待的，我们真的有对吴部长这样的期待，他可以做出这样相对的回应。谢谢。好，我们邀请我们这边，我们这边请我们高一的校友。